小朋友在台上卖力演出，这是慈济国际学校幼儿园的成果展。主题教学是可以让孩子学习更额外的东西。上半年呢，孩子们都是探索的方式去学习。四岁学生的主题是探索自己，五岁是认识马来西亚。这一天还有特别的安排。用你的双手为你的爸爸轻洗双脚，为父母育足，用行动感恩父母。刚才育足的时候呢，就会想起很多。从他出世的时候呢，他 baby， 然后现在他可以跟我们一组，然后抱着我们，跟我们说一声谢谢你。我觉得所有的辛苦很感恩啊，有一个这么感恩的一个孩子。他会说感恩您，谢谢您。这从来我们也不会自然的去表达对我们父母亲的感恩感谢的这个词语。这小孩子也是一张白纸，你给他上了什么彩色，他就是什么彩色。所以我相信这个这么有大爱的环境中长大的孩子，长大以后都很棒。慈济人文教育灌溉幼苗，教之以理，育之以德，指引正确的人生方向。大爱新闻之声美智工陈仁德，马来西亚报道。